这是烤地瓜吗？嗯，烤红薯是不是？嗯，我等会绕完再跟你买。嗯，好性格哦，就烧烧柴火。嗯，啊，之后放在里面是不是？嗯，黄色的还是红色？黄色的，知道红的。等一下来买。去看一下的。他应该要换现金吧？他应该是没有失误。停一下，停一下，哦，停一下。这腊肉为什么要火烤？为什么要火烤？啊？因为新过了，新过那皮新焦了，烧一下就可以软一点。哦，是皮的关系，皮用火烤一烤就会软。对。了解，谢谢。我两块钱都能打一把。他那个就是因为新锅粥皮很硬，他用火烤会变硬。他只有微信。欢迎光临电话打三八。他那边什么深山土货店，那边应该没有，走吧。那个路旁边的。鱼。这什么鱼啊？都有。都有。你们这边当地的鱼，草鱼嘛。啊，鲈鱼。都有。你去抓下面的。啊？我想打黄泉真是。多一点搁在上面就行了。来，你，来，你，好。好，那还有点电波。这是早市哦，啊，那豆子就现磨，黄豆。我今天没有，昨天是你领的。实际上要提拔你六分。今天还没多少。豆腐，豆腐奶，这就是豆花豆腐奶。这你拿出来嘛？我今天你给了，我在这儿买了。鲜鱼。这个是娃娃鱼啊，娃娃鱼是怎么卖的？四十五一斤，它都是干的。你妈怎么做？哎，怎么煮？吃吗？对啊，我也没搞过，一般看看你也没搞过。用红烧，红烧也可以。是啊，正常也可以吗？我们台湾来的，看一看你怎么熟的。哇，波士顿大龙虾。268是一斤还是一只啊？一斤啊！哇，多宝鱼，他们也有啊，这个不知道。鲍鱼可以，想吃一下。鲍鱼，这八块是一个还是一只？一只啊。对。哦，要问一下，花甲是一斤十块。一斤，对，一斤十块。这一只十块，啊，这一只，一只小一些，一只大一些。哦，这是内地啊，要不然我们在那个厦门那边就没这么贵。
运输费用，是吧？这个是什么鱼啊？这个会，它有的睡觉，还会睡觉，睡觉，这就睡觉，躺着那就睡觉，对不对？鱼睡觉怎么是躺着？不是正常那样吗？这个我也不清楚，它会睡觉就这样子的。好，睡觉，叫醒它。谢谢，小哥，谢谢。最可爱的是那个娃娃鱼。这条是鳗鱼，鳗鱼的话一斤都卖多少？白鳝，白鳝卖多少？那是白鳝的，对，那是鳝鱼，不是白鳝。哦，一条的话有将近两斤左右，那不便宜耶。我知道你们是鳝鱼不便宜，40多块钱一斤，四十多块一斤的。好，谢谢。干辣椒。不得欢迎。腊肉就这样卖，好大一块的腊肉，这个肋骨排骨的部分，排骨，我是腊肉。哦，这是排骨，热排骨就是也是腊肉的一种。是啊。像那个猪头皮就比较贵，猪头的部分比较贵。猪头啊？啊。会有啊。我是说你们在卖是不是猪头的部分比较贵？腊肉，有啊，有啊，叫做腊一件，是啊，嗯，好，现在没有，好好谢谢。原来他们那个猪头整个都算一件一件在卖。哇，那这些狗直播来了，你们？你不是要找衣服？这些狗直播了？没有，我们台湾来的，拍影片，拍视频的，拍视频，拍视频干什么？没有让全世界知道张家界，还让全世界看到你在吃面。哇，你们这边都卖腊肉，那个是鸡还是那个鸡啊？鸭吧，还是鸭？鸡跟鸭。嗯。还有那边还有腊肉。那也是你们的、啊？哇，你们这店开很大、啊。哪里大？不大。买的人多吗？这边市场很多啊，那是桂皮吗？桂皮会香吗？有味道吗？看看我们这里香不香的味道，不是那么重哎、欸，没有那么重，没有那么重，挺重的。是啊，我是说味道啊，好香，一点点淡淡的，没那么呛。那你服了，它是干的。那个是干的，这是干的还是那种是干的？这是干的，生的它才那么浓嘛。有。哦哦，有差就对。可是好像它也不容易坏呀、啊，就是干的也不容易。这个都炒辣椒。干豇豆，好多东西。哦，豇豆，干笋子，还有梅干菜，好多都是我们。哇，这边当地的。当地的特产，像你们蒜头一斤卖多少？啊，花生也是自己剥的，你看。很漂亮，那个很大颗，我有看到。这个一斤多少？蒜头是一斤多少？那个8块。8块，哇，比台湾便宜。你是台湾的？对啊，不是啊，我们住台湾呐、啊。住台湾。啊，我们拍这个影片是让全世界都看得到，哦、你那个内地看不到。内地看不到。因为你们刚才看到 YouTube。啊 ，YouTube 是啊，那我们不是你这一拍的，我们全世界都认识我了。啊，对，没有没有，会看到你，会看到你，你挥挥手，打个招呼。没错。谢谢老板娘，谢谢，这是你们的。哇哦，葛姐，没错。料酒什么都有。很方便，菜市场。没有夏天的衣服还没开始卖，西装一件128块，还有98块的。对啊。小黄瓜，这是小黄瓜。小黄瓜好大一条，
新鲜的海鲜就比较多了。甲鱼。鳖。鳖，大一只了。它这种鳖比较贵。这种价格比较贵，这种鳖比较贵。没有，我们拍视频。哦。谢谢。这有一斤多少？不告诉我吧。他这是野生的，他这是人工养的，会有差。泥鳅怎么那么小一点？泥鳅怎么那么小？不是鳝鱼吧？这个不是真泥鳅，这个野泥鳅，它是鳜鱼，鳜鱼很好吃。这边在吃饭吧，还是干嘛？就是麻将馆。食材贵点。市场里面有麻将馆，一二三，三桌。这边也有啊，哦，山东大饼是不是？这葱油饼。什么？葱油饼。对。啊，我以为大饼。这边有番茄，这边还有。炒瓜子。瓜子是这样炒的，对，就是古法炒的，最古老的方法。一斤多少？一斤十五。一斤十五。嗯。来点吗？那会问不给他买。不知道好不好吃，你试试看呢。应该好吃，因为它很大一颗。葱油饼。哦，想到一碗呐。看人家都排队去。啊。你要吃吗？拿一个车上去啊。现在才几点而已，现在九点而已，上面是冷的吧？这一定冷的，不可能随时都热的。百元钞，刚好十块啊，两个八块，两个肉的就八块啊，一个那个的就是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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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慢走啊，慢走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菜？这个不知道。这有腊肉，哇，整个猪头，嗯，比我娘，整个这猪头比较贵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价格上猪头比较贵，对不对？没有，便宜一点啊，十多块钱你帮我买啊？啊？搞直播的，准备搞直播？没有，拍 YouTube， 你们不知道那个国外在看的，因为我们是台湾来的。对，你们不知道那个，全世界都在用那个啊，我们内地这边不让用，不给用的 YouTube。怎么说？哎，有一个 YouTube 频道。啊 ，YouTube 频道。对对对对，你可以放吗？哎，这个要回去后制，要制作完后才能放上去，就跟那个电视台在拍的一样。是台湾的吗？对。哪个台中啊？是台南，台南，台南，对对对对，台南很小个地方。有机会去等开放可以过去，有机会再过去。不是开放了吗？没有，现在没有。啊？现在没有，现在没有。啊？台湾的？对啊。你的原籍是哪里？啊？原籍啊？啊？原籍，我在录，我不说。不要紧，你不要，我给你。
知道就好。对，隔壁隔壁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OK， 好。你喜欢吃腊肉吗？有，那个腊肉炒大蒜最好吃了。我来这边还有吃的两次。哎，你懂的啊。对对对。这市场蛮干净的，还不错。天天整顿。好，天天整顿。我觉得是吃不完的。这也不干净，我觉得不干净。还好啦，还不行。还好，我去萍乡的时候看那个萍乡菜市场都现代化了，里面都很干净，都分一格一格，大概就这样。欠精神化的。这老板娘又在洗猪洗腊肉了。我要黄油，我要红油的，我要五分来呢，我五分钟来，啊，那就行了，我把钱。又在洗腊肉，又在切腊肉了。过来啦。再拍一次，好了，走了。这边的鸡就比较大只了，这只应该是还是鸭，这是鸡，这是鸭，鸭也都很大，这是乌鸡，乌鸡，这是这个土鸭，这个好吃。这个江南界人啊，江西人都喜欢吃鸭子，我知道，我也喜欢吃，但是啊，你们这边的物价都涨上来了，物价都涨上来了。我去年九月份跟他到上海的时候。你想一想，你年年涨工资，他不给你涨价。对呀，工资也涨。你涨工资，他不给你涨价，你把国家赔了我。是不是？油好像也涨了。啊？油也涨。油好像也涨了。都涨了。都涨价。你不涨价，那物价不平衡，这怎么搞？把国库给掏空了，这怎么搞？好了，大哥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拜拜。有机会开放的时候到台湾走走。台南啊。对对对。必姓。我姓周。周，对对对，周恩来的周吗？对对对对对对，周恩来那个周，对对对，周到的周啊，对对对对，好 ，OK， 谢谢谢谢。哦，地瓜还是用秤砣，一斤八块钱人民币，它的烤地瓜就是这样。好，多少？九块六毛钱。啊？九块六毛钱。九块六，好。三个九块六。谢谢。好的，以上是 DJ 阿周在张家界南庄坪临时交易点，也是菜市场所为各位拍摄的影片，希望你会喜欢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同时开启小铃铛，随时能接收我最新的讯息，以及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。我们后会有期。